这个是船，相信应该很多人都看过这个操作了吧？嘿，嘿，我们可以借由就是不断点击取消的这个操作，让船就是缓慢下降哦。然后呢，就像这样子可以平安落地。但是你知道猪也能这样子做吗？首先我们把鞍放在猪身上之后呢，我们骑着它。接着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只要把胡萝卜钓竿拿出来，它就往前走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时候哦，一般来讲它就会像这样直接摔下去就摔死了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们拿着胡萝卜钓竿下去之后呢，疯狂的切换啊，切换切换，就可以发现呢，它的速度变得非常非常的慢哦，就是它坠落的速度，你们是不是觉得非常的厉害呢？啊，而且你点的越快，它就掉的越慢哦。然后我们终于平安落地了啊 ，nice！ 哎，既然我死了，该订阅一下了吧。